给我打进去。十年前，因为春草的父亲好酒嗜赌，母亲沈雅琴和他离婚去了城里。春草只凭着一张母亲的照片和一张汇款单，独自进城寻找母亲。但是他的这段旅途能顺利吗？哎，我错了，老大王啊！你个小丫头，为了个包就敢打我兄弟？老爸，还给我！我里面真没钱，还给我，没有钱。只有十块钱，十块钱不是钱吗？你骗人！你就十块钱，你就死命追我！还给我！这是你妹妹，把你的脏手拿开！就这一张照片。你看你，就为了十块钱，连要钱都不够付。不关你的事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送你去诊所，伤到皮肉还好，伤到筋骨不好。你胆子那么大，不会怕我把你给吃了吧？走就走，谁怕谁啊？哎哥。臭丫头刚才动手打我，你怕她干嘛啊你？哎呀，心胸宽阔一点吧，啊，不打不相识。哎哎呦！其实沈雅琴也放心不下亲生女儿，在新家中，丈夫对她非常苛刻，妓女露露就更加不把她放在眼里。她也回老家寻找过女儿的下落，但是因为修建单亲。喂，真的，他们搬到哪儿去了？你还有10000的尾款没有给我们。我会把钱给你们的，你先告诉我他们到底在哪儿。这样一弄，照片不容易旧，也不容易坏了。这样保存真的好多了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哎，有你妈的消息了吗？城市那么大，那么多人，哪那么容易找啊？别灰心，咱慢慢找。再说，这不是有我们吗？跟着我，咱保管吃，保管住。不知道啥时候能找到我妈呢？我不能总白吃你的，我得帮你做点事儿。咱先不着急，先找到你妈再说。前几天黑子教了我碰瓷儿，我今天想实践一下。哎，你小心点儿。钱我已经给你准备好了，我马上去打钱给你。你确定？那就是我的女儿。妹妹，妹妹。你怎么了？你这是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啊！可别！你怎么开车？眼睛瞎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他突然跑出来，我真的没有看到。妈妈，上车！闪开！这是人，不是车。人能撞得过车吗？你猜他有没有受伤？
500块钱你先拿着，我真有急事儿。你撞的是人，是条命，一条命就值500块钱的啊？你现在随便去问问，去哪个医院检查一遍不需要10000块钱？这样，你给我50000块钱，我立马带我妹妹去好好检查检查。50000块？你说你是不是自己跑出来的？我可没诚心撞你啊！你看看，他都能照起来，能有多大事啊？撞了我，你还想抵赖？妹妹，你先把钱拿着，咱们就这样了好不好？我真有急事儿啊，就这样了。告诉你，今儿这事儿不说清楚，你看哪儿也走不了。你们想讹我钱？我告诉你，要不是有我急事，我早就报警了。别以为我怕你们。你报。你报警啊！你找事儿呢？你让他报，他要不敢报就不是我妈。啊，对不起，警察同志，我打错了。10年了，你为什么不回来看我？这是妈妈的错，你原谅妈妈好吗？妈，你过得好吗？好，挺好的，就是太想你了。现在好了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我真是太高兴了，来，老师，啊，明天我就要搬去我妈那儿住了。我真的没有想到能够那么快就找到我。来，恭喜我们的小蝌蚪找到妈妈了。哎哎，对了，我这有个礼物送给你，有个手机以后联系方便。这个我不能要。你什么眼神啊？我这是从商场买的，正当渠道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已经帮了我太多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。不用谢。咱们现在不是已经是朋友了吗？再说了，咱俩来这儿不都是为了找妈妈吗？你也是，你找到她了吗？找到了，在戒毒所里，后来死了。嗨，没事儿，其实有她没她都一样。谁呀？为你的新生活，咱们干一杯。还有，祝你幸福。干杯。来来来，进来。你等我一下啊。哇，妈，你这住的是皇宫啊。反正啊，就是个房子。妈，叔叔肯定是做大生意。嗯，来来来，过来过来，喝点水果啊。啊，这比老家好多少倍了。妈妈跟叔叔结婚的时候，没有跟他说我有过孩子，
所以，他们都不知道还有你。那说呗。要是让他们知道有你，可能他就没办法在这里待下去。那怎么办？他们都不在，他们一个忙工作，一个要上学。他们不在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过来玩。那我只能偶尔见见你啊。妈妈会经常去看你，我们也可以在外面见面，一样的呀。啊，妈，我想跟你住一起。小乔啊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以后妈妈会慢慢想办法的。啊，嗯，那我今天能待多久啊？他们都不会回来，你吃了晚饭再走吧。多吃起来。饭做好了没有？哎，你谁呀？叔叔好，我叫春草。春草，这名字挺有意思啊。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啊，我今天推了个应酬，哎呀，人不舒服，所以啊回来早点。怎么，请的保姆？我才不是呢。还没正式请呢，今天只是让他过来试试。不错不错，这孩子啊一看就挺机灵能干，那就留下吧啊。家里刚好需要个保姆，沈雅琴借着这个机会把春草留在了自己家当保姆，也好一起生活。但是在随后的日子中，春草发现母亲其实也并不开心。陆家的，露露，你的书写，你看看这地板脏成什么样子了？我看真是干活的人越多，反倒没人干活了。地板我才擦过的。你没长眼睛啊！你看看我踩进来，袜子都脏了。你还说你擦了？你擦干净了吗？啊，那我重新擦过。露露，你回来啦！露露，肚子饿了吧？先吃点东西，开饭。以前你一个人说忙不过来开饭碗，可现在给你找了个帮手，怎么还是不能按时开饭啊？马上就吃饭呢，我做了你最爱吃的糖醋鱼、椒盐排骨。既然马上就要吃饭了，你还拿这个给我吃，存心不让我吃饭呢？不是的。我是怕你饿了，阿姨也是担心你啊。你要是饿了就可以少吃点，你要是不饿就……我吃不吃关你什么事啊？你一个保姆还管到我头上来了。做好你自己的事儿，把这个洗干净了。让我来洗。你那饭不是还没做好吗？你把这些事儿做完了，他做什么呀？白拿工资啊？春草他刚来，我怕他不习惯。他是来当保姆的，你以为是来当公主的？阿姨，你去做饭吧，我能行的。叔叔，你的茶杯。哦，谢谢啊。哎，叔叔，你今天晚上能回来早一点吗？阿姨每天都等您等到很晚。哟。看来挺关心阿姨啊。阿姨对我很好，我不想看到她难受嘛。她有什么难受的？好吃好喝好房子住着，没事。但是还是需要您的关心呀。那这样，你只要肯晚上啊陪我去一个饭局，
我保证这一周之内我推掉所有的应酬，十点以前我就回来，怎么样？各位老总，小女子才疏学浅，不善言辞，对你们的敬意就在这杯酒中了，我干了。李总，这日出江花似火，愿你的生意更红火。哎，你看这人不但长得漂亮，并且还很有才嘛。王大志也信守承诺，这一周都很早回家，但是他总是想找机会和春草单独相处，都被春草聪明地避开了。可是一点好处都没捞着，他会就这样放过春草这块快要到手的肥肉吗？高档小区哪来小偷啊？真是！你怎么跑到春草这屋来了？哎呀，我这不睡迷糊了吗？你看，走错屋了。王叔，打疼了吧？我给你擦药。哎，不要！哎，还笑。一个大姑娘家，晚上睡觉也不锁门。睡了，知道了。你说个正经事儿啊！你看你酒量这么好，还是前途无量啊！到咱们公司来，我给你找个好的职务。哎，算了吧，不用了，我不会。我觉得做保姆挺好的，那包吃包住也不交不愁的。那你不是大材小用吗？我只是个小才。小草。在我眼里啊，你可不是这样的。我说，请你放尊重点，不然我告诉阿姨了。哎呀，装什么清纯呢你？王叔，年纪大了，自己注意着点，别伤着身体。嗨，我不得到你，你姓王。二叔，你再叫我叫人了。你叫啊，我才不怕你叫呢。我就说啊，是你勾引我，反正我们家的黄脸婆我也不想要了。怎么回事啊？啊？春桃打了个碗，没事。是我不小心。哎呦，我等着你呢，你看你今天终于落到我手里了啊。叔，你赶紧放我下来吧，我这要摔着了。哎，不会，我怎么能车得上你摔着呢？哎呦，谢谢叔。说吧，你想怎么样？叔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不明白。这个总该明白了吧，送给你的。叔，你给了我工钱的，这个我不能要。嗨，这个可以要。哎，叔，你给了我工钱的呀，这个我不能要的。你是个聪明人，你应该懂了。叔，我真的不明白，一会儿阿姨就回来了，您是长辈，希望你自重。哼，我想得到你人没有得不到的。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们是签了协议的。要是我离了婚，我现在精神抽骨。
说啊，你别生气了呀，你那个手链也不过值几个钱，我可是一朵含苞未放的花朵，你就用这个把我给打发了。这就对了嘛，有交易才有买卖。说吧，想什么？我在这儿无依无靠的，想在城里有一套房子，你能给吗？好，小唐，只要你乖点啊，房子钱都不是问题，明白吗？拿到房子再说吧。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这房子就是你的了啊。你真的给我一套房子吗？嗨，别说一套房子，想要什么都有，就看你的了啊。可是房子上还不是我的名字呢，怎么叫给我的呢？只要你答应我，我马上给你过户啊，是不是？不过不答应也行啊，我收回。面对王大志不停的追求和利诱，春草不知所措，他想要得到房子，又不想跟他真的发生什么，于是便去找阿峰商量对策。现在怎么办？你赶紧帮我想想办法呀，他现在来真的了。草儿，房子对你来说真那么重要了？当然了，有了房子，我跟我妈在这个城里就有落脚之处，而且她就可以离婚了，就不用在那个家里受气了。问题是人家真愿意给你一套房子吗？我不管真的假的，总得要试一试啊。她现在打我的主意，那就得付出点代价吧。我的傻瓜，人家可没你那么傻，人家要不得到你这个人，怎么可能给你一套房子呢？我知道她想算计我，我还想算计她呢，所以我才找你想想办法呀。王叔，没醉，王叔，没醉，宝贝儿，你快来啊！王叔，你别心急呀、啊，我洗洗就来啊，我洗洗就来。嗯，快。你等我一会儿啊，等我一会儿。快点啊！马上啊！喂，他差不多了。我把门开着，在小房准备好。哎呀！来了，王叔。王叔，这就来了。王叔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呗。嗯，玩啥游戏啊？把眼睛给蒙上好吗？你不干，你蒙让我什么都看不见。人家害羞嘛，你要是不蒙的话，我就不干了。好，蒙上，咱好好玩。好的，听你的。乖乖的啊。嗯，好，快。我数一、二、三，就开始啊。好。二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客气。哎呀，那又能成功啊？你放心吧，肯定会成功的。可是这次成功了，下次怎么办？等他房子过户了，我才不理他呢。以后啊，你就去这儿了啊，别当保姆了，我养着你。不，我要自食其力，我才不要当寄生虫呢。有志气啊，只要你以后好好的，有你享福的时候。我这一身可脏了，我去洗洗啊。那你快点啊。哎，看你什么时候发。这怎么回事？这是春草，春草，你烧得快点儿，
村长，哎，我要上厕所，快点，快点啊你！哎呀，哎呦，不行，村长快！行了，我得赶紧上厕所。啊，快好了，快好了！哎，不行了！哎呀，叔，你这是……哎，叔，你怎么了？我有点拉肚子呢。刘叔，你可要保重身体呀、啊！啊，没事。哎呦，哎呦。叔好些了吗？还是那个样子，都拉了好多次了。可别脱水了，万一不行就去输液吧。哼，让他多难受会儿，整天都知道在外面偷吃，吃坏肚子了也是报应。对，他就该得到报应。哦，对了，今天露露放学，还是你去接吧。哦，好的。这死丫头，走了也不知道说一声，害我白跑一趟。喂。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你最恨的那个露露最近被赵哥钓上手了。你干什么？还和我装什么呀？一个男人约一个女人出来，还是个学生呢。不是恨他吗？可是也不能害他呀。他们在哪儿？臭丫头！哎，他应该追不到我们了。你怎么现在才来？我差点就出事了。哎，你自己没早说一声，害得我在学校等了你半天呢。谁让你不早点来的？我今天要出事了，这都怪你。春草万万没想到，自己救了人。露露不但不领情，反倒对自己发起了大小姐脾气，但对这些她无暇顾及，她更担心的是自己该怎么跟赵哥他们解释呢？谁啊？行，春草来了，还不赶快给人家赵哥赔不是？赵哥，对不起啊，我给你带了跌打油，你伤得严重不？我这老腰啊，差点被你踹断了。赵哥，我真的给你赔不是了。我当时怕你认出我来，让露露知道我俩的关系，所以我不敢说话，就只想着拉露露赶紧走。这个钱就是补偿你的，给你的营养费吧。还算你懂事。这次看在阿峰的面子上就算了，不过我告诉你，以后再坏我的事儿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不急，这妞不仅长得还可以，听说家里面还挺有钱的。少哥，你是想人财两得？哈哈哈哈。赵哥，哎哟呵，还真是巧了，没想到在这儿能遇到你。你也住在这里边？我只是在里边打工的。嗯。啊，对了，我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他们居然是一伙儿的。这小保姆胆儿挺大呀。师傅，跟上前面那辆车。露露因为上次的事情对春草是百般刁难，春草的性格又不是那种忍气吞声的软柿子，两个人之间少不了争吵，
但是因为王大志偏向春草，露露吃了好几回闷亏。而就在这时，憋着一肚子火的他发现了这样两件事情，他会怎么做呢？露露，露露，你怎么回来了？阿姨，我急着出去买点东西，你帮我去同学家拿点东西吧。好。于是就和阿峰商量，想演一出戏，让阿峰假扮自己的男朋友来教训王大志一顿，让王大志老实一段时间。在这段时间里，自己就可以带着母亲离开这个家。但是事情并非他想的那么容易。啊，能伸出手就背了。春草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都负责这么多男人，你为什么偏偏挑这一个？你在说什么？你是我妈，她有什么好的，我有什么可讲的？她怎么跟你欺负我？精彩，真是精彩！你们居然是母女俩。还说什么保姆，玩得够深啊。露露，你误会了、啊、你当我三岁小孩啊？我可都听得清清楚楚的。如果我爸知道会怎么样呢？不在。爸，你可回来了，我告诉你一个天大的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露露，救我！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跟那个人认识，你们肯定是串通一气来整我的。到底怎么回事？爸，他知道春草就是阿姨的亲女儿。是母女。算我福气好，有母女两个伺候我呀。你还真以为你是皇上呢？我看到你那副嘴脸，我就觉得恶心。恶心？那天晚上在宾馆，不是你吗？那还真不是我，只是帮你找了一个小姐。骗我？你敢耍我，我就敢骗你。那你凭什么找我要房子？房子不是为我，不是为了我妈，她在这个家里当牛做马，你居然一分钱不给她，还要签订什么婚前协议，这对她太不公平了。这是她自愿签的，不是我逼她的，你不能什么事都算到我头上。爸，你还跟他们啰嗦什么呀？他们俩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赶紧全都赶走啊！上。就跟他离婚算了，反正这个家也没什么好的，你现在有我了。春草，我不能走。妈，你居然还想待在这个家里？我们一起过日子不好吗？你不走，我走。春草，沈亚琴，你隐藏的真够深的呀，你啊！你还有什么隐瞒着我？没有啊，过去你们对我是温柔体贴，都是为了我的钱是吧？是不是都是为了我的钱？说，不是，不是的。得知真相的王大志气愤难当，提出给沈雅琴十万元钱，并且离婚。直到这时，沈雅琴醒悟了。自己这么些年付出，在这个家里不过是个免费的保姆。而这时春草也发现，王大志许诺给自己的房子根本就是个谎言。
这房子不是你的名字，是吧？这个房子是一个叫王露露的。有个生意想找你一起做。什么生意啊？还记得那个叫露露的小妞吗？我想找她弄点钱花。你想怎么做？哎呦呵，女侠也在这儿呢。你们要是愿意干的话，我才能说的。毕竟这个事儿是违法的。只要能惩到是王的，弄到钱我都愿意。好，爽快。那这个事儿是这么定了。赵哥找我了，要多少钱啊？200万？他会给吗？他不给，他女儿就死定了。万一他报警了怎么办啊？报警，他女儿死得更惨。我们只想弄钱，不用弄出人命吧？只说的万一。我不想出现万一。我们只想弄点钱，不至于让露露死吧？春草，这事是你打理下来的。春草本性善良，本意是想成全小妞的志，但是没想到会对露露的生命造成威胁。这时的他做出了一个冒险的决定。警察及时赶到，救下了露露。虽然春草救人有功，但是因为他参与了绑架活动，还是被警察一起带走。那么面对他的将是什么样的惩罚呢？孩子，我的孩子，我的怎么了？孩子，青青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孩子要是没有了，我以后就没有当妈的机会了。说你也是，我出来第一天就让你帮忙看着点饭馆，没让你亲自操持啊。还不是你的好儿子，大过节的，那服务员全请假了，都是他批的。那么多客人，我一个人忙得过来吗？服务员给你请假，儿子全批了。给我老实交代，我出来这几天，房管员工为什么集体请假？你小妈还差点小产。那他们集体赶巧有事儿呗，我还能不批啊？我心想，这店里边有我、小妈还有露露三个人就够了。谁知道这元旦期间露露身体不适。我就没顾得上照顾熊妈，他自己又好强，爱瞎忙活，变得跟真的一样。来吧，我变什么了？你那点心思我还不清楚吗？你小妈是我娶进家的媳妇儿，而且她现在怀了我的孩子，适可而止。在你眼里，我就一肚子算盘，她就楚楚可怜，一出事就是她是受害者。我还真有神、啊、继母魏青青和父亲王亮的结合让王之心一直如鲠在喉，但毕竟那是自己的父亲，
王之心不得不隐忍。直到魏青青怀孕，王之心才觉得自己终于找到了兴师问罪的理由。说是露露怀孕快三个月了，没想到我这刚50多岁啊，就快当奶奶了。只是跟你爸已经离了婚，将来这孙子谁看呀？妈，我爸哪能看孙子呀？将来肯定是您帮忙看孩子啊。真的？那我太高兴了。露露，我这煲了一天的汤，你这怀孕了呀，这营养可得跟上啊。谢谢妈。爸，你进来。佳英，你也来看儿媳妇啊？哎，露露，我们也给你买点补品。我和露露只喜欢吃妈做的鸡汤。这孩子怎么没大没小的？我和青青下周就领证了，他可就正式成为你小妈了。您开饭馆成了暴发户，第一件事就是抛弃与你一起吃苦的糟糠之妻。你快30了，我不需要后妈。志金，我和你爸是认真的。我呸！我告诉你，你俩结婚之后最好别生孩子。我们家露露怀孕三个月，我不希望你的孩子比我们的孩子还大。你们不生，没有兄弟姐妹将来给你争财产，放心吧。我给你做好吃的啊。志新，妈的情绪太低落了。自从跟爸离婚后，整天发呆，这嘴上说没事儿，心里啊还是有咱爸。唉，妈憋的这口气，我一定要帮她出。没多久，父亲和魏青青便组建了二婚家庭。王志新非常反感父亲的做法。还好，父亲曾口头承诺婚后不再生孩子，可谁成想？父亲刚结婚两个月，王之心去登门时看望，就遭到了晴天霹雳。爸，你当初你们俩不要孩子吗？婆婆怀孕，顿时家中硝烟四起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老王家不缺你肚子里那个种。你少拿离婚这事吓唬我爸。两份遗嘱欲盖弥彰，是什么引发了这无法挽回的灾难？我再给你写第二份遗嘱不就完了吗？你可能让你儿子知道。您现在收看的是《现场说法之双喜不临门》。您啊，可是来了。我跟你小妈结婚以来，你小子可是第一次来，叫你吃顿饭都这么难。我这不是来了吗？来来来，吃。怎么了你？还是你跟他说吧。儿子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小妈怀孕了。什么？志斌，我今年38，你爸53了，这个机会难得，所以。爸，你当初不是说你们俩不要孩子吗？我也没想到，我都53了，还能老来得子啊！爸，你忘了，你儿媳妇怀孕都6个月了，你快当爷爷了。说你孙子出生，管他肚子里孩子叫什么？叫二叔。你不怕别人笑话呀？这事不行不行，这孩子在我肚子里，你管不着。姐姐，我们想要点孩子。儿媳妇和婆婆一先一后双双怀上了孩子，搁别人家肯定说是双喜临门，可对于王之心而言却是一桩愁事。对于儿子的心思，王亮自然心知肚明，所以当妻子摔倒的事件一出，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儿子王之心。王亮并没有放弃追查饭馆员工集体请假的事，因为他觉得应该给魏青青一个交代。女儿，你是饭店服务员领班，过节我出差这几天，饭店服务员为什么集体请假？
那个，你看别人干嘛？我问你呢。过节的一天生意正火，这服务员集体给我撂挑子。小张得病毒感冒生病了，珊珊姥姥又去世了，然后小张又失恋了，大家状态都不好，所以呀、啊，我就给他们集体批假了。爸，咱虽然说是个体户，但是也要讲究一个企业良心啊。大家现在状态不好，又是过节，我想不就三天假吗？为这事儿，你小妈差点流产，我必须得查清楚。你小子可别跟我说假话啊！妈，那真是意外。我跟露露还说呢，那个现在家里两个孕妇，我们想搬到你那儿去住。这一来呢，两个孕妇在家里互相有个照顾；二来呀、啊，你那儿离产检医院近，小妈也在产检呀、啊，俩人还有个伴儿。你们要搬过去跟我们住啊？你可别又想歪了啊！进来，爸，你这房子就是敞亮哈。太适合养胎了，我们住哪屋啊？啊，你住里边去 啊，走。你来干嘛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露露，我来陪你养胎，生完孩子就走，估计啊也就住三个月。你是跟我打过招呼，我同意了吗？上次饭馆的事还没解决呢。那件事儿正在调查呢。你呀、啊，也别把人都想那么坏。这是我儿子跟人媳妇儿。行，这是你的家，你说了算。爸，你当初不是说你们俩不要孩子吗？婆婆怀孕，顿时家中硝烟四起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老王家不缺你肚子里那个种。你少拿离婚这事吓唬我吧。两份遗嘱欲盖弥彰。是什么引发了这无法挽回的灾难？我再给你写第二份遗嘱不就完了吗？那可能让你儿子知道了。您现在收看的是《现场说法之双喜不临门》。吃饭喽！吃饭喽！哎呀，老公，我真是太崇拜你了，我都要流口水了。爸，整两口，不喝，咱们吃饭吧啊！王志兴，你这顿饭做的真是用心良苦。刚才你问我要不要吃辣椒，我说我不吃。你做这一桌子福利，是不是逼着我去点外卖啊？是我在厨房忙了一上午，还挑事儿啊。金强，儿子好歹也忙半天了，我看这菜好像也没那么辣，就这米饭凑合吃两口吧啊。凑合。没想到我嫁给你还要过这种忍气吞声的日子。这孩子不要也罢，不要也罢，我不吃了。哎，青青，你想吃什么？带你外边吃去。您生气啊？哎，青青，你以为你是皇太后，大家都捧着你？我告诉你，你就是一个38岁的老女人。狗屎运傍上我爸是大款，你威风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老王家不缺你肚子里那个种。王志天，你搬进来不就是为了挑事吗？我早料到了，你害怕我霸占你的遗产。你爸的身价是600万，如果说他哪天没了，我们两个各拿300万。如果说和你爸没结婚，这600万都是你的，对吧？你提钱干什么呀？这就是钱的事儿。如果说我肚子里孩子，我们拿的是400万，你拿的是200万，我们拿的是遗产的1/32，你本来是全部继承的，现在你拿1/3，你心里不平衡。我说小妈，你这是算的门清啊，看来这婚前没少算计啊。你说你娶的什么女人，张口钱闭口钱。陈志信，你少说两句吧你。我只是说出你儿子的心声，他们两个人住在这里严重影响我怀孕的情绪，他们要是不搬出去咱们就离婚。你少拿离婚这事吓唬我吧。爸，你是要我这个儿子还是要他？你自己选吧。你别地儿行不行啊？你这算什么？行，我明天就走。哎，听听，演，继续演戏给我爸看。
你是全天下最可怜的女人，哎呦！慢点，你走慢点，当心孩子。孩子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了。主要是啊，刚才那场合我没法表态，这一边是你，一边是儿子。哎，你这去哪儿啊？你娘家不在北京？我露宿街头，你管得着吗你？妈，你怎么又不开灯啊？妈，我来看你了，给你买的水果。妈，这精神状态还是不好啊。想我爸呢？想他干嘛呀？妈，今天呀，我把小妈气得离家出走了。你们总这么斗下去不好吧？你爸也50多岁的人了，别总惹他生气。不闹不行啊！你说将来露露生了，肯定要做全职主妇，我工作又不稳定，我爸那餐馆，小妈把的也紧紧，我将来想接班也难。哎，你这算我爸净身出户的吧？将来我还得给你养老，咱不能让这钱都被小妈和孩子给霸占了。可是，你总惹他不高兴，那不是长那女人的脸了吗？要不我帮你劝劝他。咱们长话短说，听说你跟知心最近闹得挺僵啊。是啊，我这不是左右为难的吗？这知心可是你儿子，你最该疼的人就是他。我希望你这个当爹的呀，能给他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、啊？那就立个遗嘱，把车、房子还有存款，将来都留给知心。都给他？你现在娶了小的，又要再生子，你让知心怎么看你这个爹呀、啊？将来孙子出生了，你又怎么好好做这个爷爷呢？你和他就这样闹下去，只会两败俱伤。行，我写遗嘱，我让他安心。你今年才53岁，立什么遗嘱啊？是不是你儿子逼你的？家和万事兴。哎，不过你放心啊，我这啊就是缓兵之计。这你得感谢你妈，我是看她的面子才给你写这份遗嘱的。我死后，我的所有财产都归你，没你小妈的份儿。这回你踏实了吧？那小妈知道这事吗？什么缓兵之计？我也有法律常识啊，这法律也规定了，数份遗嘱相抵触的时候，以后立的遗嘱为准，我再给你写第二份遗嘱不就完了吗？你可不能让你儿子知道啊！谁告诉你吧？你也别让人知道啊！到时候我的家产都是你的了，你小妈生孩子的事儿也就息事宁人吧。好，爸，您没让我失望，我也不会让您失望了。那行，你要尽快立第二份遗嘱，你将来的财产要分三份，我和咱们的孩子要占1/3，你儿子占1/3。我觉得这是我和咱们的孩子应该得的，要不然我和你结婚干嘛？明白，我这就给你写第二份遗嘱。写完，你赶紧跟我回家吧。你一个人在外边吃不好住不好的，这也辛苦了你肚子里的孩子呀。算你懂事。就这样，王亮用1先1后2份遗嘱暂时安抚了家中矛盾双方的情绪。魏青青从外面搬了回来，大家表面上相安无事，过了段太平日子。直到有一天，老公，我刚看书，我在这书里发现了一份遗嘱。我王亮死后，自愿将我名下所有的财产分为三份，魏青青和他孩子占有财产的1/3，其余1/3归王知心所有。爸，
你可真能耍我！你既然立了两份遗嘱，志新，你听我说，你小妈她现在给我生孩子，将来还得给我养老。再说了，我给你们留那个三分之一的遗产，够你们将来生活很好了、啊。王亮，你就是太自私了！我妈为你奉献了大半生，你把她甩了，她得到什么了？现在又轮到我了，是吧？要不今天你就把这件衣服，咱俩就断绝父子关系。王志坚，你也太不懂事了，你这样跟你爸讲话，他得多伤心呢。伤了怎么着？贱人，今天我就先教训教训你，让你迷惑我爸。爸爸，正来。爸。老王，老王，爸，王志坚，你太过分了，你敢打你爸？我，爸，爸，我这次是真的知道错了，我给你们炖的排骨汤，你们补补身子。志新，家和万事兴，这汤啊，喝。味道不错，我就谢谢你。啊！王志新，你刚才给我喝的是什么呀？好疼啊！阿旺，快点，痛死我了！志新，怎么了？志新，你死，我要报警！痛死我了！志新，怎么样？志新，魏青青喝过王志新的汤后流了产，孩子终究没保住，并在愤恨之余选择了报警。经调查，警方发现王之心端给魏青青的汤里含有打胎药成分，铁证如山，王之心不得不承认自己的犯罪行为。腹中胎儿也是生命，王之心的行为在法律上应该如何界定呢？王之心的行为之前，咱们首先要说一下本案涉及的另一个法律问题。本案中王亮为了息事宁人，分别立了两份遗嘱。按照我国继承法的规定，后立的遗嘱可以改变先前的遗嘱，但假如第一份是公证遗嘱，那么要变更的仍需通过公证形式。本案第一份遗嘱并非公证遗嘱，因此片子中两份遗嘱魏青青持有的才是有效遗嘱。另外，王之心杀害魏青青胎儿的行为到底应算故意伤害还是故意杀人？从法律上讲，胎儿只有在出生以后才具有法律意义上的生命。假如王之心造成未出生的孩子夭折，不构成杀人罪，但是伤害孕妇致其流产，对于受害人来说已经属于轻伤，所以应该以故意伤害罪追究王志新的刑事责任。我国刑法第234条规定，故意伤害他人身体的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者管制。法院经审理认定王志新犯故意伤害罪，依法判处其有期徒刑3年。而魏青青流产后，医生告诉他，他不能再生育了，双喜临门变成了祸不单行。此事一出，魏青青之前滑倒的事件也水落石出。领班小刘向王亮披露，当初的确是王之心逼迫全体服务员请假，而且魏青青脚下打滑也并不是个意外。哎，厨房，你好，我看看。服务员今天不住的。